9月19日，功夫巨星甄子丹出席了在香港举行的某品牌手表名人晚宴。会上，甄子丹除了得到主办方赠予的一只全球限量发行的特别版手表之外，已经怀孕六个多月的太太王诗诗也一同到场。怪不得甄子丹一直满脸笑意，一副志得意满的样子。主要就是这个品牌，他要送一个全球的特别的手表给我，因为前一段日子我帮他这个手表拍了一个时尚的一个封面，那他希望我可以他希望可以送一只表给我了，所以我就他们诚意全全的，就我今天就来参啊，平常我都不参加那种活动的。甄子丹表示，每个男人都喜欢收藏鉴赏一些手表，自己也不例外，但是遗憾的是一直没有能够遇到让自己特别喜欢的一只。我都没有很特别，每个男人都喜欢一些手表的啦，我也不例外的啊，可是我也没有一直我特别喜欢的一只表，暂时还没有。